我国的城乡差距一直是一个普遍现象，虽然近年来农村各方面的发展都取得了很大的进步，但是和城市相比仍旧有很大的差距。正是因为如此，农村人口的外流也成了近年来的大趋势。为了获得更高的收入和更多的发展机会，越来越多的农村人选择离开家乡到城市打拼，农民工就是其中的主要群体。虽说大部分农民工都从事着辛苦的体力劳动，但是比起种地，这份辛苦也确实为他们带来了更多的收入。而除了这一层原因之外，很多农民工之所以愿意进城打工，也是为了在城市站稳脚跟，所以他们在存了些钱之后，也就选择了在城市买房。在大部分中国人的心目当中，房子一直有着很不一样的分量，尤其是在经济越来越发达的今天，房子除了是供全家人居住的地方之外，也是一份保障和安全感的来源之一。按理说，农民能够在城市买房本是好事一件，然而现实情况却是，很多农民工进城之后，辛苦攒钱在城市买的房，如今却有不少人后悔。这些人的说法是，在城市里买房还不如回农村盖房。这种态度的转变实在让人好奇，到底为啥？城里买房和农村盖房又有什么区别呢？事实上，很多一开始打定主意在城市买房的农村人，主要是看中了城市的先进条件。毕竟城市的医疗、交通和教育方面的条件和资源都要比农村领先不少。然而很多人没有考虑到的是，要享受这些先进的条件，也意味着在城市生活需要更多的开支，这让很多收入不高的家庭都有些吃不消。况且很多在城市买房的农民工攒的钱往往只够付房子的首付，每个月还有好几千块的房贷要还。在这种沉重的经济负担之下，如果农民工在城市的工作和收入不稳定的话，家中经济只会更加紧张。因为经济压力太大，所以很多扎堆进城买房的农民不少都后悔了。在农村人口大量外出的情况下，对很多农村人而言，在城市买房还是在农村盖房也成了一个问题。说到底，这其实是两种不同的生活方式。在城市买房意味着更大的开销和经济压力，但是也可以享受到更好的生活条件和各方面服务，子女也能接受更好的教育。而在农村建房的负担没那么重，日子过得也更简单宁静。不过在交通、看病和子女教育等各个方面也就失去了优势。这些区别你都知道吗？你更愿意在城市买房还是在农村建房呢？欢迎留言和我们讨论。